我的心路历程跟一些感想的部分。老师在我联络簿上写说不要写脏话，但我有时候会忘记我去过哪，或是跟谁一起做过某些小事情。就后来呢，把她抓去洗澡之后，才发现她怀孕了。嗨，打给我，我们又坐在这里了。是的，这次多了一只猫。哎，抗议。那今天呢，我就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就是从去年开始决定要投入做 YouTuber 这个行业，到现在已经过了将近快1年了，下个月就满1年了。然后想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我的心路历程跟一些感想的部分，然后还有就是这1年是在国外生活印象比较深刻的几件事情。因为这个主题总共是这1年的时间，所以我大概很长，我分成3集来跟大家分享。那今天的话，我主要是跟大家分享在前期，就是我决定要做这件事情的时候，然后还有来这边的前4个月，我印象最深刻的事情。那首先要说的话，就是前期为什么要投入这个行业？对我来说，应该是我的心态来说，我不觉得它是一个工作，我觉得它就只是一个生活上的记录，就是记录我在这里的每一天，然后在国外生活的一些经验，像是小学在写周记、写日记的那种感觉，就是。所以你的文笔好不好，会关系到你的事业的成就，是吗？不会，就是国小老师不会在意你文笔好不好，他只是在意你能不能好好表达说你今天到底发生了哪些事情。国小老师只在意有没有写错字。对。讲到这个印象很深刻的一件事情，小时候这件事情讲到现在，可能我妈都会笑。小时候我在写周记的时候，写到超长的字，结果我的抄写错字，老师就把我的抄圈起来，然后我妈就说周记上有错字，就要在旁边写10次，然后我就在周记边缘写满了超长的抄，然后我就老师寿命都少10岁，我也不疑有他的就交给老师，然后老师就说，老师在我联络簿上写说不要写脏话然后我好像因为那时候好像就老师有什么就是类似像积分积点的那种奖励机制，就是好宝宝卡对，我就被扣了10点，我真的超委屈，冤枉啊！我那一整天我完全没有心情上课，我觉得为什么发生这种事情？对啊，我只是在纠正我的错字然后老师居然说我骂脏话。其实刚开始我觉得拍片剪片不是一件非常难的事情，但是我觉得最难的事情是持续做。摄影剪辑这一段，我在大学的时候其实就有摄入一些，就比如说像一些比赛类或是拍一些景点介绍。其实我觉得感觉有点类似因为那时候大学在拍这些东西的时候，其实就是交作业的感觉。是的，可能就是你在课堂上，老师会跟你说，你今天选一个主题，然后去拍。可是如果你自己要做 YouTube 的话，这件事情就变成说，你从头到尾你就要去想你要拍什么，然后要怎么做，然后怎么呈现你的作品。我觉得这个比学校的作业还要更加严酷一点。你在学校交的作业的时候，老师就说好，可以80分、90分过。可是你若拍成像 YouTuber 的影片传到 YouTube 上，市场的考验，没错，你就是经过整个全球，不是只有台湾而已是全球的人都在帮你评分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压力有点大。其实前期的话就是没有什么太特别的感觉，对，我就觉得它是一个新的挑战，然后想说那就做吧。而且我做这个东西，其实我没有什么损失，因为我就是记录生活上的一些琐碎的事情而已。反正不记录就忘掉了。但是我有时候会忘记我去过哪，或是跟谁一起做过某些小事情。那现在好伤心对，然后我又是一个不会记录日记的人，所以我其实就有点困扰这件事情。现在手机这么方便，拿起来就拍，倒不如用这种方式来让我记得一些生活上琐碎的事情。有图有真相的这项。对，没错。所以我就觉得 OK， 那我就拍吧。前期的话大概就是这个样。那令我印象最深刻，应该也是令大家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捡了一只猫，我们遇到了 Molly。我们跟他身边很多朋友说，为什么我们家要一次养这么多猫？我们本来只想1只，我就跟他们说，其实我们原本只有想要养1只猫。对啊，就后来呢，把它抓去洗澡之后，才发现它怀孕。我觉得缘分遇到了啦，反正就是这样。那我觉得这1年来照顾他们这4个小屁股，我觉得也是很有趣的，也生活蛮有趣的，然后也蛮多收获的。养小动物其实就跟人相处一样，你没有陪着它过，你不知道这个动物原来是这个样子。我觉得这种近距离观察才知道，原来每一只猫的个性也都不一样。反正印象最深刻的事情呢，就是他们4个加入，我们的生活也因此变得多彩多姿。他们也贡献了不少流量。没错，茉莉是只猫。我们本来想说，因为医生跟我们说4只，所以我们想说那也就改成
4只，把士改成4，对啊，结果殊不知生了3只，总共数量就真的变成4只猫。名字不要乱取啊。那这就是我们大概来到这里的前4个月的一些心得分享。下一集呢，我们就来跟大家分享，就是我们在差不多中期，就是过年那段时间的一些心理的一些转变，然后还有印象比较深刻的这件事情。好的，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小朋友就这样并排躺在这，他完全来了，太近了，拍不到了。